这朝天茶个哈，都有旁边有个一村的人啊在讲客话啦哈。客家话是古代汉语，所以影响来研究到客家是就影响到日本人呢，可以沟通一道的语言。客家人呢，都有信用哦，因为他们很有信用，所以一些在这里的日本的客户呢，打电话还有跟他们在说明的时候呢，都非常得到肯定。你客家人吼，喺台湾也咁样，到到日本吼，冇乜嘅变，那点冇变啦，三强刻苦耐劳。你也係客家人咩？在日本嘅東京有一種人，像一類類唔係舞台嘅燈火腔樣，簽訂攞自家腔樣講客家話，關心客家事嘅出現。台湾的客家精神，所謂海洋的客家、堅持的客家、向外發展的客家，客家嘅基本的精神，就係客家語言冇忘得去，客家文化冇失落得去。同時啊，我要在向外發展，向海洋發展。台灣同日本嘅關係非常嘅特殊。在地理位置當高，像係連沙；在歷史當高，日本就曾經統治過台灣50年，也斷交嚟30年。雖然這30年來，日本和台灣雙方冇正式嘅外交關係，但係在經濟和文化等等各方面，來往卻係相當嘅密切。其中，台灣離境東京留年、遊學讀書嘅人也當多。客家人在東京啊，比較較多，差不多是日本的人口在東京有1600萬，但是呢，客家人差不多也差不多1600人上啊，差不多安尼啦。其實都從事的職業啊，所以做醫生比較多。過來做的是貿易，過來是有到馬祖高士文化事業的比較合適的。在日本東京，大約有2000到2500名嘅客家僑胞，但係為簽到公婆雙方組成嘅客家人嘅家庭都難。像係黃淑美和楊長明咁樣嘅公婆組合，20年來有越來越少嘅趨勢。雖然在日本落地生根，但係呢對公婆仲係奄奄不忘自家係台灣客家人。黃淑美係台灣桃園嘅中立客家人，學生時代到日本東京學習，攞來自苗栗嘅楊長明碩士，2-3年結婚共組家庭，之後佢診所向下投入醫療嘅工作。
8年，来月每月睇嚟之後，黃淑美、老楊長明慢慢嘅變下嚟家庭嘅重擔。63年開始為李記在東京嘅客家鄉親提供到屋企去看病嘅服務，趁得進入嘅探訪，聯絡感情，了解客家人在東京生活嘅情況。第二位阿公黃慶炳也係來自台灣苗栗嘅客家人。過少時就到日本讀書留學，後來老日本人結婚，經營家中華料理傳統。目前雖然72歲了，佢仍然做嚟講流利嘅客話。退休之後，當然整理花草，享受悠閒。これね、それが袖つもね、あれは結構時間かかったけど、年数も経ってるよ。袖つな。なんだよ、変ですこれは難しいけどな。これは上栽培するの大変だよ。黃慶炳、老黃長明同黃淑美兩對公婆熟識，係因為在1986年嘅時節。佢高血壓唔舒服，到診所去看病。佢他鄉五姑子，佢哋記得踴躍係來自台灣嘅客家人，相當嘅歡喜。你坐下，歡迎誰來？哦，阿幹事，哦，呀，いらっしゃい。禮拜日哈，どうぞ是的，是的。推薦嘅，推薦嘅訪問。いやいや、どうも。こんにちこんにちは。ママさっき。ようこそいらっしゃい。元気そう。元気そう。やっいや、あきもろ元気になったねえ。ほらほらもう。じゃあお邪魔します。どうぞ。あ、失礼失礼。你们俩。好好好。はい。じゃあお邪魔します。お邪魔します。どうぞ。안 끼우 멀어요. 아, 저예요. 안 끼우 멀어요. 안 끼우 멀어요. 안 끼우 멀어요. 야, mamma 저 디보이가. 앞장서. 연방 안규아身体啊又较好些啊，系啊，发那死退嘅，本太先生看来真好嘅啊。这个安七家人啦，有乜嘅事情啦，吼，这种可以随时按不条约，起碼嘅可以有聯絡，吼，就較方便啦。咁啊，真感謝嘛。哦。我講你確定啊，你。哦，較無力咧。無力咧。我嘅看唔起啊！哦，顧唔掉。哦，不過伊來安排啊，要咱接安尼都真好啊！安尼都做漢阿公嘅啊！做阿公，本樣唔多啊！還蠻多嘅。有頓上嘢啊！哦，拜託嘅。親切又熟悉嘅客家話，唔但將讓年長嘅鄉親了解身體健康狀況。健太嘅安慰應該係幾份踴躍流動族群血緣嘅客家情感。深呼吸。好，有咩？做對咯。哦，一身爽的。好，可以。反正這樣。時間嘢，唔啱。英國嘅嘛，哈。我家嘅咧，唔係，家住一張床，哈。一張床，他們冇食皮啦。對。個冇食硬鹹。係啊，因為冇食那個冇抽咧，我樣板啊。你要單子，冇食硬皮，要單子是過嘅時間，要血管哈，血管會硬，我食到啦。係啦。我哋都差唔多嘅哦。
把个抢哟。哦，是啊，这也给得到。对呀对呀对呀。是吗？不是这说的了啦。阿表是按天孔是用啊，是不是啊？对呀。对，按对。哦。哦。那是我上多嘛？对。东京，这个国际都市里北度嘅顾客來來往往，因為令人透唔過去嘅建築步調。黃素美老楊長美咧對公婆做基建習慣咧，只係冇想到天差在也普通人過嘅大眾交通工具，卻歡喜咧黃素美在日本東京茫茫人海嘅北度，而潛客家人嘅見天意志。有一班我去坐天茶噶哈，都有旁邊有個一村的人啊，在講客話啦吼。我聽下都講，哎呦，我對日本有人講客話吼，哦，我都真歡喜，我都問佢哋到啦。我講你到哪位來行呢？哦，佢哋講哦，有一部分是在日本呢，有一部分是在台灣呢。哦，我就家都想起來，我想講，你來日本啊。青島人嘅客家服務啊，吼，就嚟走了條客家服務來做一個服務費。2003年2月10日，在非常黃素美嘅觸發底下，全日本台灣客家服務會順利嘅成立，將許多客家服務重新嘅持續強化，除了重溫台灣鄉鎮記憶之外，更係賦予自家更重要嘅使命。呢條客家服務唔單行出組下，更行出家庭，行向社會，來參與各項嘅客家事務。依個目前嘅會為充滿啲馬家樣嘅濃濃客家情呢。客家人向前行，日本東京客家人嘅相遇，廣告轉來繼續為您介紹。國家慢慢的高齡化嘅日本，大家歡喜看到全日本台灣客家服務會嘅成立。東京嘅自稱客家僑胞，順應時代潮流嘅改變，天天服務嘅能力，提高嚟服務在日本社會嘅地位和平等關係。當然，重要嘅係客屬服務本身嘅自覺和努力，就係哋嘅服務會能夠成立嘅關鍵。我客家服務會，台灣客家服務會，2月4日成立了台會。但是呢，我們已經有辦了好幾個活動。第一個呢，就是5月31號有叫一個日本的中川教授來講我們客家的歷史。那現在呢，我們還要辦一個健康座談會。因為我先生係醫生，我奶也醫生，所以我就想講來辦一個醫生的呢個一般的健康的座談會。黃素美認為，今年最期待在日本東京點出嚟希望嘅火種。就讓客家人嘅燈火就唔會污衊。服務會成立之後，兩公婆亦係積極投入，就嚟講係東京行透透。從佢哋專長嘅醫療服務做起，唔單擴大嚟醫診嘅規模，還不定期舉辦健康座談會。但是你要先從兩個醫phòng來看的時間，一天2次療餐喎，我就把食藥安排下治療吼，應寬應順啊，我有可能遇到咧唔會講客，因為講普通嘅時，
也有用日本话吼，这样啦。也个吼。镜头镜答，谈来镜欠，年纪大就好做事情嘞。在非洲王淑美嘅指挥之下，来到在双重街文艺街开出嘅客家服务，建议三秋做一个热心公益嘅爱心妈妈，就连老公做前本带过来自然发通做义工。佢哋用心嘅布置，就父前来嘅客家乡亲所散发出来嘅光冷热。就係客家服務嘅美德。我哋辦辦啲健康座談會哈，我要通知我哋都肺炎，因為呢，人帶日本嘅大家肺炎啊，大家都有各人有嘅事情，有陣時大家嘅組合唔好。不過呢，倘到講啲辦辦啲健康座談會啊，大家都親熱心我哋參加。用醫生喊講，真正是要感謝嘅係嚟到客家鄉親，從佢哋嘅成行，我哋看到咧平年老人家嘅成方面。從醫生嘅過程中，醫生將有機會了解自家服務嘅熱忱有幾多，自家嘅平等心、慈悲心有幾多。中國有講一句言親不如敬語哈，我說一個醫生，細嘅哈心意哈，也就有乜個問題嘅時間，我就協助佢也就醫療嘅問題哈，我感覺到大家也個鄉親健健康康可以生活，我就感覺到非常嘅高興。因為社會生活形態嘅改變，老年人口嘅提高，呢幾年日本有高齡化偏高嘅比例，相對嘅，呢正係需要照顧嘅一群。但係現有嘅醫療體制係唔夠完善嘅，所成呢到有人認識嘅老人家，居然受到偏痛嘅折磨，又唔方便外出來看醫生，再加上後生人從外討生活冇財物卡，生活嘅項目冇人好講。所以佢哋也慣咧，不過係真見係慣咧咩？係你無奈呢？呢陣對佢哋嚟講，實在係一大幫助。王淑美也講，人哋嘅付出，客家服務費將有機會學習讓辦老人交通，讓辦發現撇灑嘅需要，讓辦讓人歡喜嘅接受幫助，而唔會排斥。希望大家能夠把握機會向下成長。我哋服務費裏面有會員有120人噻，我希望呢120人噻，個增加更加多人，嗬，大家嚟集中力量，為人哋客家嘅文化，大家發揮力量。服務費二次嚟分散在日本東京嘅客家服務，佢哋分享生活經驗，從法律問題到組織嘅思考，造成係為咗更加嘅實現海外異鄉嘅環境。呢2年用佢哋驕傲嘅唔單止係服務費從籌劃到成立，還有以傳統客家服務現象來作為題材嘅文學，已經反映成日文在日本發行。把呢客外學要創造形態咗形態自家信。講婦人也都有美德哈，同埋讓我哋發表出來，日本人來看嘛，當歡喜。客家人向前行，日本東京客家人嘅相遇，廣告進來，向下攞佢哋分享心目中嘅感動。
客家嘅婚嫁吼，真辛苦。从头要扛腰桶吼，去出去淋菜，等下再来吼，煮爱煮个煮的色个吼，汁水吼，从头又开去煨煮的。所以我是想，我透过教成人啊，30年前教成人讲，总得讲国语，就唔讲好路。一天来讲嘅学位，就是把呢学位吼流传到后台就后台，这个顺咯。哦，我哋当感谢了日本人，记到我哋客家妇人的了怎么讲？妇人的了美德哈，突然让我哋发表出来，日本人来看嘛，当欢喜。语言和文化係族群純粹和發展嘅面貌。呢本客家文學日本翻譯本係由不同嘅作家以客家族群為主，延伸而出嘅台灣意識和鄉土情懷嘅作品。台灣嘅學習作家兼顧鄉土文化和文藝水平，吸引嚟日本文藝界嘅焦點。相信台灣客家文學未來在國際間會成為新嘅趨向，讓不同民族嘅人更加嘅認識客家。日本人過去對台灣的客家關心並冇多，尤其文學方面，我感覺唔出日本人有乜關心。兼且最近以來，日本對台灣的客家有所關心啊，也係在開始之年。我認為未來日本對台灣客家嘅關心啊，會越來越多。特別最近連續都有日本嘅學者啦、研究者啦來台灣參觀、訪問、調查台灣嘅客家。所以我確實認為將來日本人對台灣客家嘅種種關心會越來越多。除了文學藝術共賞之外，還有亞洲文化研究所嘅學者鍾清漢教授對於客家文化嘅拋磚引玉。客家人嘅精神像係開拓進取、全面好學、愛國愛鄉以及團結付出嘅特點，一場就先做得在兩位可敬嘅學者身上來看到。鍾清漢教授係來自台灣苗栗縣嘅客家子弟，為了呈現以儒家思想為中心嘅東方文化，讓日本學界創辦亞洲文化總會研究所，係日本最高嘅學術團體之一。長期嘅研究，記起來佢身為客家知識分子嘅使命感，故所開辦主持一場客家文化研究會，傾心傾力推廣客家文化。依度日本人提個客家中，對談到客家，日本人一感興趣，所以我嘅意思是講，來設一客家研究會來推廣本唔係客家人，河南人也好，外省人也好，日本人也好，外國人也見對，凡是對人客家有興趣嘅人，大家來參加下會來研究，人客家精神是哪樣，客家人嘅想法是他四海為家哈。是比較啲較想法較開闊，客家人去到那處生地樂根啦吼，比較啲，所以我講嘢客家精神有必要推廣。
台湾嘅客家莊有吉獎呢，呢個獎就吸引嚟一位日本學者，多年之後還係唔會唔記得。東京大學社會人類學教授渡邊勳雄博士，當初到台灣，原本係為了研究漢民族文化。研究採訪嘅過程入邊度，結局發現客家村落嘅淳樸來親切，開始透過研究客家人嘅風俗習慣，來進一步認識漢民族，並且參與鍾清漢教授所組織嘅客家研究會。ハッカという著書の名前にハッカという名前はついてませんが、漢民族の宗教という本があります。でこれはハッカの人たちを中心としてどのような宗教活動が行われているかという日常生活を描いた、宗教生活を中心として日常生活を描いた本が一冊あるわけです。でその他実は漢民族の研究って私はハッカ研究が中心ですので、風水の研究もずっとしてるわけですけども、これはやはり最初勉強したのがハッカの人たちからです。でその後ずっと風水の研究を続けてますけども、これもやはり大陸と台湾両方のハッカの人たちから、勉強して本を書いてたわけです。客家研究會一個禮拜有300小組討論會，鍾清漢教授為事先準備資料內容，以及嘅補養就在上頭彈琴唱客家歌。リストアップしたからですね。そうそう。リストアップして。それを説明する。在鍾清漢教授嘅研究分析入邊度，客家傑出嘅歷史人物充滿了正義感，佢哋勇於投入經濟、改革制度，令日本學者讚賞。其中還提到客家話與日本話之間相類似嘅所在，上係文化交互影響嘅結果相當有意思。台灣でね。焼け負け。やっぱりね、ハッカ語というのは今の国語ですね。台湾でいう国語と北京語とそんなに変わらないということは基本的にはですね。変わらない、語順が変わらないということは確かです。ところが特色としてですね、やはり日本語の音読みに一つ近いですね。これ。近いことがあります。でもう一つはいわゆる北京語にない詰まる音ですね。やけこんこんまっけとかね、やけまけ、そういう発音があるので非常に親しみを感じますね。はいはい。僕はできないんだよ。若い人ね。そうですね。そういうのを手伝ってもらって。僕は読んであなたついて話したい。じゃあついてそのままその辺ないいい。で僕は今の話をしますけどね、僕らハッカーの人たちにはね、今書いたようにこういう言葉あるんだ。ハッカーではね、血縁存類一抹情，金槍大兵客家人，有一句話，有這麼一句話就是說，僕らハッカーの人にはね、こういう言葉あるんだ。で、あんた一番言ってから。血緣存類一抹情，金槍大兵客家人，有一句話，有這麼一句話，客家人，錯，是吧呢？血緣傳來一抹情，金槍大兵客家人，大兵客家人，血緣存類一抹情，金槍大兵。大兵，客家人，そう客家人。笛で作るとあんまりお金かからないから。そうね。还是希望管客家人呢，希望子孙將來會管客家話，因為客家真係古漢語，比北京話較真正呢，因要保留也客家話有必要。
伊保留客家话是保留也系从客家文化祖先是养来古汉语正统的古汉语。影响嘅团结人日本人呢，可以沟通一度嘅。客家乡亲离乡背井嘅在海外他乡讨生活，仍然唔記得透過不同性質嘅組織，燃起濃濃嘅客家情。呢種不忘本嘅精神，實在令人敬佩。儘管在日本東京嘅生活非常嘅競爭，客家人尤其堅持穩定行嘅腳步。禮拜在日本東京尋找客家人嘅節目外景過程嘅報導，而家西里沙吸引嚟我哋嘅注意。啱你幫忙啊，上到啊，喺啲台灣嘅而家以前那個親戚朋友啦，嘅故鄉嘅山水。呢係胡喜莊對台灣嘅真情告白，客家人向前行，日本東京客家人嘅相遇。孫一表示，面目成真係未為海外打拼嘅客家人嘅理想，但有人追求穩定生活。雖然比唔上來皮嘅一輛草車以及便當到海外打拼一年嘅辛苦，但係靠自家嘅實力打拼而經營起來嘅西里沙，讓胡喜莊相當嘅珍惜。幾年老外表窮樣貧乏，望做西裝但尼古帶就要一台腳踏車嚟推鋪，但係幾個榮譽卻攞幾個西里沙窮樣，研究見真情。胡喜莊從台灣到日本來，已經將近有30年。在日本東京，距離首亞地鐵站附近，經營了一間西里沙。大大細細嘅事，就連買東西也係親屬來包辦。啊！你東京你做呢個東京社頭房嚟講，係做咗14年咧。原來啊，目的是講本台灣那個留學生初步冇那好帶一些，不予利用。慢慢地發現講個留學生啊，全部學校就熟悉，所以見來見上，還是本地個很多台灣那個旅客做生意嘅短期旅行嘅就加速旅行嘅。全部俾佢利用。我表嚴肅嘅佢，其實係個熱心嘅東京通，見到佢喺東京嘅生活經驗，真心嘅招待來出遊嘅旅客。迎面行來嘅手指係佢接待嘅旅客。其實西里沙距離地鐵站只有5分鐘嘅路程，不過胡喜莊當然來還係養成嚟親自去迎接嘅習慣。讓旅客在上述嘅東京多了份安全感。
每年都会来东京这边玩，然后想到东京就会想到来住这边东京小套房，然后觉得胡先生很亲切，都会到车站迎接我们。然后早上起床的时候，胡先生跟林小姐都会准备点心，然后晚上回来的时候都会问候我们今天好不好玩啊。然后后来有一次才发现他们原来是客家人，然后来这里已经3次了，觉得还不错，下次应该也会来这边住。你的房间好像在楼上，准备楼上的那个201房间给你。这个是日本有名的酸梅，这个是台湾客家人的豆腐乳，吴先生特地从台湾带来的。从小小嘅祖传开始全新有法律嘅意义，每个细节胡戏庄做前注意到咧，完全系爱腔里嘅客家习惯，唔但系实质腔里，还系慢奶嘅腔里。西丽莎有4嘅好处，冇压力。做得让人接触疲劳嘅音乐完全放松。另外，头家还提供了日本东京当地嘅旅游消息，同时也为自家嘅西丽莎建立起名站。我讲系伊嘅生理头脑好，听得上时代资讯潮流。不如讲系客家人在任何环境底下做成比披萨还个用心请出路。你好，好，你几时要来？好，几个人？好，我们有2种房间，一种是有浴室，房间里面含浴室的，另外一种是浴室共用的。好，你要哪一种？你好，上飞机了？对啊，差不多了，时间差不多了。时间差不多了啊。对啊，要赶飞机。好，赶上飞机了啊。好。祝你一路平安。谢。什么时候再来？大概3个月过后吧。哎呀，看不那么久，不能闲了，我觉得再来一次。因为我从事贸易的工作，所以常常往返台北跟东京。然后因缘际会之下，知道有胡彦这个东京小套房这个地方，来这边到现在为止的话，大概4、5年有了啦。然后每次来这边的话，都好像说实在就好像回家一样，因为胡先生他是客家人，不过你看他对于待人待物来讲的话非常亲切，好像说我来到这边就好像在我家里住一样，所以说感觉到非常的温暖。多年来，在日本东京嘅努力，胡头家2公婆还算满意目前嘅生活。前几年，佢哋将生意呢送转台湾到泰國，胡戲莊嘅內心終於安慰啲咧。因為佢希望生意嘅中文流利，做唔得唔記得係台灣人。佢自家呢，其實想用客家他鄉來比喻自家老離下腔樣，人在外地深度係難忘嘅，卻係家鄉嘅精神。近10年了，前後追咗來算是有40多年，但是呢，啱嘅幫忙啊上到啊，喺咧台灣嘅一個熱切一個親戚朋友啦，個故鄉嘅山水，雖然這個我啲單日本，但是呢，客家鄉親來我非常歡喜，因為有機會去講客家話。客家婦人家嗬，我本人係足懂客家人，佢教育嘅。退休之後，佢喺2年日本大，我屋下兩個來，我屋下全部講客家話，希望其他人唔好配住。尤其我嘅太太來，我送咗台灣去讀中山大學，我目的就講本地多認識，唔記得你嘅祖先，你嘅祖父，你嘅故鄉，你客家人、台灣人。也係一個東京西里山頭家嘅真情告白。像係胡戲莊，因為適應日本環境競爭，
有能夠在艱難嘅處境底下完成留另一嘅客家人還有當道。竟然天子同性入嘅入緣分，就能夠在上床以及同樣的北度衝出一片天。因為只用客家式員工嘅同性入頭家，因為當年會在下晝4點鐘打電話轉台灣保平安嘅客家社每日，佢哋樣板在見證嘅日本東京大埔向前行呢。客家人向前行，日本東京客家人嘅相遇。日本東京嘅物價水準高於台灣，在異鄉為生活打拼非常嘅冇簡單。像日本台灣客家風非成員之一嘅嚴義林，係願嘅簽到離婚結問題要安心嘅工作，因為佢嘅頭家入緣分同樣嘅也係來自台灣嘅客家人，唔但當照顧留學生，而且員工一律只簽台灣客家人。佢嘅工作關鍵十足，常常係提早來公司，最後一早離開。はい、手がぞ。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大家好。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队长，蔡队长，会计公司说明天请你送资料过去。有盖章有没有盖错？没有盖错的啊。我们的老板呢，真的是很敬业精神。有时候晚班车没车搭回家，都睡在公司。第二天早晨起床，又开始的拼，真的是很辛苦耐劳。很有客家人精神。我哋公司有十個客家人。像係劉龍江、老劉鎮飛了兩殺，唔但像係同事嘅關係天天，佢哋還係父子呢。向下上班，向下下班，向下是條路，成績吧。所以睇起來也非常係愉快嘅，非常係團結的，客家人做得非常係融合的，公司非常的有希望。大家都是一家人。我爸爸帶我日本來，帶我進來這個公司。我們這個公司，大家客家人都好像一家人。我也是客家人。因为客家人有一个传统，就是说，勤劳，然后又很善良，也不喜欢跟人家争来争去的。那我希望找这一群人呢，在日本呢，能够团结在一起。然后这有一点跟日本人有一点类似啊，所以在日本可能工作的会比较有这个效果，因为比较容易融入这个日本社会。客家人在層促權關係，像一條無形嘅線，牽連起來自台灣各地嘅客家人，亦幾份客家情感反而像係有形堅固嘅屏障，保護起台灣客家人在日本東京社會嘅平安和喜樂。在公司，我們公司有一位謝務長，就是袁小姐，很貼心，很懂人家的心里在想什麼，然後有一些傷心事啊、快樂事，我都會跟袁小姐商量，一起分享。嚴義林高中以前係在台灣大嘅，阿爸係日本人，阿妹係客家人。學生時代，佢做了一份關於日本客家風嘅報告之後，更加嘅增強自家一般嘅客家血統。
身体有较好无？当然演艺连有项习惯，听讲比闹钟还够准。下晝4點鐘一到，不論係在公司或者係在屋企工作，佢都會準時嘅打電話上屋卡。演方今年嘅門口，數種青年團體式嘅相片，就正係支持演藝連在日本議題來堅強獨立嘅強心劑。哦，身體唔好。好啦。我上眼怎麼上哦？哈。OK， 好啦哈，你買之前要打電話哈，好嗎？好 ，OK， 好，拜拜。哈港影向前行，我带了这一群客家的子弟们呢，我希望他们呢能够发挥这个客家的这个勤俭、努力、善良的精神，然后在这里工作上呢发挥在自己工作岗位上，然后努力的工作，把这个自己的工作岗位做好之后呢，希望在这个日本呢有一个自己发挥的舞台与空间。在日本東京，客家人充分表現出樂觀勤奮嘅天性。不管係適合客家風力量嘅黃素美非常兩公婆，還係全心投入客家文化研究嘅鍾清漢教授，非常係平凡中顯得不平凡嘅西里沙嘅頭家胡義莊，還係入演分兩卷嘅兩幫客家員工，睇到在海外嘅客家人嘅故事，雖然並冇介致富嘅結案。但係看到一段自信嘅笑容，想必應該潛到嚟人生中無形嘅生活財富。呢只係開始，客家人向前行，未來愛行嘅路係當長呢。